我不同意跟他洞房，他对我强暴，你们讲这是什么啊？就是，只要违背妇女意愿，这就叫强奸。结了婚怎么样？这叫婚内强奸。没错，你们两个老子也想想，难道我女儿有自身的情怀，而侮辱陈凡这王八蛋吗？江大哥、大嫂，你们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小凡，我们很了解，像是做那些事的人。对呀，陈凡这孩子从小就品行端正，对我们邻里邻居都特别好，怎么可能做出侵犯你的事儿？就是，更何况他们都是夫妻了，夫妻之间，干这些事不是很正常呀？你给我闭嘴！他强暴我这件事情是事实，没有说虚胡乱说吧？没有，只是他强奸我，我喊他，你床上的证据你们看了？看到没有？我说你们几个怎么老向着陈凡说话？该不会是拿了人家的钱想做伪证吧？你们不是亲家，别这样说呀，咱小凡他肯定是冤枉的。只要你说句话，你别人不说，你说实话，说什么死？小凡，你和婷婷明明是洞房花烛，怎么变成了你侵犯她了呢？你来呀，说清楚啊！我重生了，重生到被江婷婷冤枉我强奸她的那一天。陈凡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爸妈，江婷婷，上一世我被江婷婷冤枉陷害羞辱强奸，所有的证据都被毁了，最终锒铛入狱，更是被江婷婷找人打死的。阿哥，阿木啊！连累了爸妈也被他害死。两个老子死小子，别让他看到。一定要改变结果，让他付出代价。小凡，你就别愣着，快说呀！小凡，什么情况？你赶紧说清楚啊！爸妈对你做错，妈不相信你能干出那样的事儿。我也不相信你能做那种事儿。我们相信你。谢谢大家的信任，但是江婷婷说的对，我确实侵犯了她。什么？那既然这样，就没什么好说了，下辈子再往回飞。陈凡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真的好，你没有做，你为什么要承认啊？你知道你这样就毁了你的前程。爸，我做了错事，就应该受到惩罚。什么错事？什么惩罚？你们是夫妻做的事都没错，可是你老婆。是啊，小凡，这种事情你一旦要是承认了，等待你的就是坐牢了。我已经问过执法人员了，像这种情况，最少要坐5年到10年的牢啊！儿子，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行了，事情既然已经这样，什么都不说了。我跟你妈一定想办法。你可千万不能想不开啊！想要就是烦，你们救得了？婷婷，我求求你了，你给执法人员解释一下，就是小凡没有强暴你，不然我儿子下半辈子都得坐牢啊！是陈凡亲口承认侵犯了我，这是什么呀？破财！啊！徐贤啊，小凡还在里面关着，你就跟别的男人放在一起？他们可不是别的男人，他是我的白月光。要不是我当年出国创业，就你儿子那么岁数，配娶婷婷。不过我也得感谢你，这么多年
玲玲照顾的这么好，我还怪不好意思。玲玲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可是我儿子的老婆。那咋了？还是谁是他老婆呀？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，我要离婚。离婚？没错，就是离婚。我儿子现在正在执法局，你要跟他离婚，不然呢？跟那个强奸犯过一辈子吗？玲玲，你不能离婚。你要是和我儿子离婚了，我儿子怎么办呢？关我屁事！陈凡，你最好乖乖给我把这个离婚协议签了，否则有脸还不回去。强强，你不仅要和我离婚，还要把婚房过户给你。婚房？陈凡，你不是说你很爱我吗？怎么要你一个婚房不行啊？婷婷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那婚房是我儿子挣钱买的房子，要是把它拿走了，他住哪儿啊？他赚钱买的怎么了？房产证上有我名字，那就是我的房子，而且婚前协议写的清清楚楚，一旦离婚，他所有的一切，包括车子和房子，都是我的。这个婚前协议是拿不清楚的，而且一旦婚后下来，要房子出售，江先生太过分了！你都不给我儿子一点活路了！告诉你，我不会让我儿子有这个心的。爸，死啊！还他妈动手，找死啊！行了行了行了，我不想跟这个陈凡这份离婚协议签还是不签？你确定要让我签这个协议吗？那是必须签。陈凡，你是不是脑子坏了？你看看你现在这德行，要不是因为你有一套房，婷婷会看上你。现在房子就摆在我们面前，我们为什么不要？原来如此，可怜我陈凡一往情深，最后却落得了这个下场。婷婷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陈凡，能不能不要再给我提前把打婚签字？否则我开直播，我让全国人民网暴你这个强奸犯！好，既然我都这样，我也不想拖累这婚离。另外，我不光要把这个房子给你，我还有20万的损失，我把这些一并都给你。你说什么？你要把你的存款给我？你真的你要把你的存款都给我？这样，你无情，我不能无义。你拿着这些钱，应该会过得更好。妈呀！你个逆孙子！你知道你在干什么吗？我气死我了！他们这么诬陷你，你还对他们这么好，儿子呀，你是不是傻呀？好吧，终于挣钱了。陈凡，行，算你识相。那你下半辈子就在牢里好好忏悔吧。放心吧，陈凡，我一定会替你把婷婷照顾好的。江婷婷，我的东西不是那么好拿的。陈凡，你知不知道这样做，你真一无所有吗？爸，我知道。你知道你还这么做？叔叔阿姨，探视的时间到了，你们回去吧。走吧，陈凡。小凡，你放心，爸爸一定想办法把你救出来。陈凡，你父母对你那么好，你做了畜生不如的事，对得起他们吗？林警官，我做没做畜生不如的事，不如等开庭再看看。婷婷，没想到你这么容易就离婚了，而且还拿到了房子。是啊，我也没想到他竟然主动把存款给了我。但你说他这么做会不会有什么阴谋啊？浩哥，你怎么那么谨慎啊？
陈凡如今踩着缝纫机，还有3天就要宣判了。到时候啊，他下半辈子只能在监狱里度过，没有什么意义。也是，婷婷，还是你聪明，你诬陷他非礼你，要不然咱们还没有那么容易得手。浩哥，你就等着吧，我不仅要诬陷他非礼我，还要将他板上钉钉，不得翻身。等开庭那天，我就开直播引导舆论，让他把非礼罪不实。婷婷，你太厉害了！我盼这一天，我盼了好久了。今天咱们好好快活快活。苍天！谁呀？妈的，坏老子好事！你两个老东西来这干嘛呀？婷婷，既然你和小凡已经离婚了，那30万的彩礼能不能还给我们？婷婷，既然你和小凡已经离婚了，那30万的彩礼能不能还给我们？胡说什么？彩礼是我的，凭什么给你啊？不还就算了，你凭什么打人？好歹我们也是你的长辈。那咋了？我打的就是你们两个老东西。婷婷，你和小凡结婚还不到1天就离婚了，那彩礼你应该还给我们。还有3天，小凡就开庭了，我们得拿这笔钱给他请律师啊！好，请律师？小凡他还年轻，他不能坐牢。我求求你了，把彩礼还给我们啊！一半也行。你们两个老东西，陈凡那个畜生侵犯了婷婷，你们现在还要请律师给他辩护，你们俩意思是婷婷诬陷你儿子？老东西啊，我告诉你，你们那混蛋儿子陈凡对我做了猪狗不如的事情，我不仅不会把彩礼还给他，我还要起诉他，让他给我更多的赔偿。要他把这房子和存款都给了你，你还要起诉呢？你就无法等报应了。报应，就算有报应，也只会落在你们那混蛋儿子的身上。哦，还有，你这个老东西虽然很听你不说，看来是不想让我饶过他喽。这么说，你愿意放过我儿子啊？也不是不可以，不过也要看你的诚意。让我想想啊，这样吧，只要你们跪下磕头，然后边磕边说：“我儿子是强奸犯，我儿子是畜生”，我就放过他，好不好呀？来，怎么？口口声声的说不想让你儿子坐牢，现在跪下，不乐意吗？看来你们两个老东西没多爱你儿子呀。是啊。算了，婷婷，让他把老皮做穿了。好，我跪，我跪。求你放过我儿子。现在可以放过我儿子了吗？要是不按我说的做，你就别想好。老陈，你就跪下吧，这是救儿子唯一的希望。光磕头可不顶用啊！我儿子是强奸犯，儿子是畜生。现在可以放了我儿子了吗？当然，不行了。我们已经按照你说的给你跪下了，你为什么还不肯放过我儿子？为什么？当然是玩你们两个！你们果然是陈凡的父母，跟他一样蠢啊！你看，这可是你们亲口说的，陈凡侵犯了我，他是个强奸犯。那我还有什么理由放过他呢？那彩礼你总该还给我们吧？你和夏凡毕竟夫妻一场，不能这么狠心呐！这个钱是我们救他唯一的希望啊！
对，你们说的可太对了。我只有把彩礼还给你们，然后你们才能打官司，你们才能救陈凡，对不对啊？可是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小东西，我告诉你，有我在，陈凡就不可能被放出来。我就是要他身败名裂，我就是要他牢底坐穿，我就是要他葬身之地。你到底把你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他？当然是看他老实好欺负啦。兄弟，怎么了？我们走。这两个老东西，竟然想着救陈凡，我绝对不会轻易放过他。你想怎么做？等开庭那天，我就开直播，让全网的人声讨。我要让他们全家彻底身败名裂。大夫，我老伴没事吧？病人就是急火攻心，加之原本心脏有问题，导致缺氧就昏过去了，很快就会醒的。谢谢你啊。老伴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这彩礼没要回来，我们怎么救小芳呢？事到如今，咱就走一步看一步。小凡要的东西，你真的好用。准备好了，就是不知道里边装着啥。那我们赶快给他送去吧。哎，这是你要的东西。妈，你们这怎么了？你爸的伤都是被婷婷给逼的。什么？妈，别开玩笑了，婷婷那么好，怎么可能会这么逼你们？你，我跟你妈都成这个样子了，你还在替他说话，气死我们了！妈，婷婷为什么这样逼你们？我和你妈不想看着你坐牢，是想找婷婷要回彩礼，用这钱给你打官司。我们不但钱没有要回来，还被他如此的羞辱。羞辱我们也就算了，还把你妈气得住院了。更可恨的是，他还搬进了你辛辛苦苦买的婚房，在那个婚房里和那个野男人做了不要脸的事。江婷婷、秦昊，明日审判庭上，一定要让你付出代价。姑娘，你真要开直播控诉陈婷婷？你们网上这些蠢货会信吗？是婷婷，这样行吗？毕竟你们两个可是夫妻啊。你们就放心吧，经过这2天我在网上的炒作，现在全网的人都在关注这件事情。另外，我们可以请点水平对节奏，只要节奏起来啊，自然就行了。哎呀，不愧是我厉害，真聪明。这么一来，陈凡必定死不走人，还有那2个人也会被牵连。感谢大家来到我的直播间，我叫江婷婷，我要向大家讲述一件人神共愤的事情，我被自己的新婚丈夫暴力侵犯了。哇，你来的这么劲爆呢？假的吧？和自己的丈夫做这种事儿不是很正常？就是这能叫侵犯的话，那世界上就没有一个放开认可。我是受害者的哥哥，我知道这件事你们很难相信，但是你们看，这就是陈凡那个畜生侵犯我妹妹的证据。我是主播亲戚，我保证主播说的都是真的。这简直就是畜生啊！主播丈夫叫什么？我们听你做主。我
她丈夫叫陈凡，不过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被陈凡侵犯之后，陈凡的父母居然逼我离婚，还要让我净身出户。更过分的是，他们还要让我退回彩礼，说我不退的话，他们就找人打死我。我的女儿啊，你的命怎么这么苦呀？怎么会有这么苦的人？我就侵犯主播，各种过分的要求就算了，还要一口，真是该死啊！这种畜生还有什么可怕的？就应该直接打死他。老妹，直接打死！江婷婷，你果然没让我失望，将这件事闹得人尽皆知。既然你想闹，那就闹，闹得越大越好，闹得让你自己跌入深渊，万劫不复。只有这样，你才会知道什么叫做自作孽不死。小凡，他是欺负我的混蛋陈凡！哎呀，你们一定要为我女儿做主啊！这里可是审判庭，你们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这个畜生干了猪狗不如的事情，你说我们想干什么？就是这种泯灭人性的混蛋，就应该被活活打死。如果你们敢随意动手，就负以伤人罪，把你们全都抓出来！这群怂包，这一冲你一句话就给吓住了。看来我还要再加把火。那怎么办？看我的！大人不要这样，这位警官说的对，大家可千万不要动手，要不然陈凡一定会找人报复我的。我女儿命怎么这么苦啊？明明是这个陈凡欺负了我女儿，现在又说是诬陷她，反倒说是我女儿欺负了他。就是陈凡他们家要起诉我们，还要我们赔100万呢。是什么？还有这种事情？我忍不了了，我一定要打死他！啊！你信他是这个畜生，我就没见过这么恶心的东西。你们打了，你们别打了！家人的说的都是假的，我见你们！你们听不懂我儿子。陆夏，陈凡，被打的滋味怎么样了？另外，很快就要对你宣判了，你就没什么想说的吗？行，你不说我也知道，此刻一定后悔极了，后悔对我侵犯了吧？我知道你想说你没有侵犯，陈凡，我当然知道你没有侵犯，可是有谁会相信呢？是吗？以后就这么自信？我会牢底坐穿。那是当然，陈凡，看来你还没有死心呢。那又怎样？你是动物。班长，你快给这个侵犯我的混蛋死罪呀！是啊，审判长，你快还给婷婷一个清白啊！最好给陈凡判死刑，免得他出来会再犯。说的对，判死刑，判死刑，判死刑。嫌疑人陈凡在结婚当天对自己老婆江婷婷实施侵犯，违背父母意愿，现证据确凿，判处你10年有期徒刑。陈凡，你可有异议？什么？他判10年？这个混蛋，他强暴强奸了我的女儿，玷污了我女儿的清白，你们才判10年，我不同意。我就是陈班长，必须判他死刑，要不然我女儿出去以后怎么做人呢？就是你们太过分了，过分！你儿子侵犯我，这可不是太过分呢。我的命好苦啊，被人侵犯也就算了，现在连个为我做主的人都没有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呢？你可千万不能去死！我相信一定有好心为你做。气死我了！这是什么破法庭？还个公道就算了，竟然还如此偏袒这个畜生！既然法庭不能给你那个公道，那这个公道我们听头了。说的对，这种混蛋凭什么出去？就应该去死！别扔了！别扔了！就是畜生啊！说的对，这种人就该直接打死他。别扔了！别扔了！你滚开！小凡，都怪爸妈没有用，没能把你救出去。说吧，我允许他们再伤害你。说的对，我忍你们要是才敢欺负小凡，就从我们的尸体上夸我女儿。你们这2个老东西，
既然还如此袒护这个畜生，那就送你们一起去死！给我砸了！都给我住手！你们如此藐视法庭，信不信把你们都抓起来？妈，爸，是儿子不孝，是儿子连累了你。这世道到底怎么了？为什么你们都要欺负我们？还不是因为你们老是好欺负，不欺负你们欺负谁？佳怡，我不该让他们替我做主的，我错了，求你们不要再找人打我了。阿姨，我妹妹她只想讨回一个公道，我们可以把彩礼退给你，也可以赔偿，哎，我们还可以撤诉。我求你放过我妹妹吧。胡说八道！你个老东西，你在装什么？有你这样心思歹毒的妈，陈凡这个畜生能好到哪里去？我看最应该死的不是陈凡，而是你们两个老废物。我看这两个老东西私底下不是鸡就是鸭吧，不然生出来的儿子怎么会是个强奸犯呢？再羞辱我父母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陈凡，后悔了。晚了！我告诉你，从你侵犯我的那一刻起，你们全家……江婷婷，你不该羞辱我爸妈。两个老东西，我打了骂了，你能把我怎么着呀？就是强奸犯的父母，打死也活该啊！我到底侵没侵犯江婷婷，你们心里最清楚。你怎么没有侵犯我女儿？你该不会想说我冤枉你吧？你说我冤枉你，你拿出证据来证明你没有侵犯我。如果没有证据的话，就闭嘴，让死！好，江婷婷，凭你所愿。审判长，我要翻案。就凭你还翻案？翻案等着证据，你什么都不许出翻！谁说我没有？江婷婷，你看这是什么？怎么可能？你该不会想说这份离婚协议就是你的证据吧？陈凡，你脑子是不是被人打坏了？离婚协议还能当证据？陈凡，这单凭一个离婚协议可不能证明你清白。爸妈，你们先回去吧。审判长，明误，我并没有说过我要拿这份离婚协议当我的证据。那你这是？我这么做是为了让大家看清楚这群人有多坏。你什么意思？是你侵犯了我，你还说我的话？李警官，麻烦你了。江婷婷之前直播说我在新婚夜暴力侵犯了，不仅让她进行通知，还让她退还彩礼，甚至要找人打死。你什么意思？难道我说的是啊，难道我们说的不是事实吗？事实，我看是歪曲事实。你说让你净身出户，到底是谁让谁净身出户？审判长，你来说吧。按照这份协议的内容，是江婷婷让陈凡净身。同时呢，还要求陈凡将婚前所购买的婚房过户。什么？这怎么和之前江婷婷说的不一样？他为什么骗我？因为他说的都是假的。他这么做就是为了引起舆论，让你们大家都认为我侵犯了他，认为我是个十恶不赦的畜生。陈凡，你凭什么说我说的是假的？说我是骗他们的？婷婷，你先别生气，还引起舆论。陈凡，那我问你，你爸妈要求婷婷退彩礼这件事是真还是假？那我们也是没有办法。你要和我儿子离婚，你拿走了他的一切。我们要为陈凡打官司，是来找你要彩礼，但是你并没有还给我们彩礼啊。是啊，你们不仅没退，还逼着我们把他痛黑下跪。可是你儿子侵犯了我女儿，他不该净身出户的。再说，那彩礼是给我女儿的补偿，凭什么要？对啊，况且你说这些谁信呢？就是谁信啊？我信。我信。王阿姨，您来了。小凡，阿姨相信你绝不会做那样的事。你他妈谁呀？我是来给陈凡作证。作证，陈凡侵犯我这件事，你是肯定的，是他的。陈凡有没有侵犯你，
我知道，但是我知道你江婷婷绝不是个好女人。哎，你凭什么这么说我女儿？啊，对，凭什么？就凭现在你说的全是假的。大家看，这是什么？说什么？怀里的生活都凭什么给你啊？陈凡父母说的都是真的。江婷婷，你一直在撒谎。江婷婷，原来你之前网上说的一切都是骗我。什么找你退彩礼，给你送人出户，还找人打你，这些事情竟然都是假的！是啊，我承认我是他家亲弟弟。陈凡侵犯我这件事，一定是真的。江婷婷，你还在撒谎？难道我说的不是事实吗？事实，同我们结婚，再当你污蔑我侵犯你，这根本就是你和秦昊这个奸夫做的局。江婷婷，在你之前直播的时候说秦昊是你哥哥，那我现在问你，秦昊真的是你哥哥吗？不敢说什么，让我听你说，这个秦昊根本不是他的什么哥哥，而是他的白月光。什么？哥哥变成白月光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原来江婷婷真的是在骗我们啊！什么白月光？我听不懂讲什么？我就是婷婷的哥哥，干哥哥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们说谎！你凭什么说我女儿在说谎？有证据吗？对，你凭什么呀？我能证明。江婷婷，之前你们在探监室对陈凡说的话，我听得清楚。你说秦昊是你的白月光，如果不是秦昊出国，娶她的人根本不会是陈凡。你搞什么？这个就不能是白月光吗？就是。再说了，这跟你侵犯婷婷有什么关系？陈凡，你现在说这些就是故意误导大家，转移大家的注意力，混淆视听，让大家以为我们是在污蔑。陈凡，真没看出来啊，你心机这么深呢。为了掩盖你侵犯我的事实，却胡说八道。我胡说八道？江婷婷，真是见棺材不落泪。江婷婷，你之前说在新婚当天对你进行暴力侵犯，那我请问，一个喝得烂醉的姑娘失去意识，如何对你实施的暴力侵犯呢？什么烂醉如泥？我听不懂在讲什么。还说你喝得烂醉如泥，失去意识，这跟你侵犯婷婷有个鸡毛关系？江婷婷，该不会是忘了，在我们结婚那天，你准过我喝酒这件事？胡说八道什么？只不过一杯酒而已，什么叫喝酒啊？哼，我知道了，你这么说是想证明你根本没有行为能力去强暴婷婷是吗？你不能这么说，原来是你自己开罪。陈凡，任凭你小红光也掩盖不了侵害我家婷婷的事实。还说什么烂醉如泥？我看你就是借着酒劲儿强暴婷婷。陈凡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对，你们说的都对，但是你们忘了一件事，我是重度酒精过敏，沾酒也会立即晕过去，不省人事。什么？重度酒精过敏？我怎么不知道你有酒精过敏？假的，真的是假的！我先前和你说过，你和我结婚不过是你和秦昊做的对的事，为了要我彩礼，强迫我。至于是否得知酒精过敏，你说你有酒精过敏，我也是你的罪。就是啊，有谁会相信呢？说的也是，谁家酒精过敏会不省人事？我看骗人的，假的。这个不是的，我向大家保证，我们家小白说的是真的，他确实有重度的酒精过敏，甚至因为酒精过敏这事，曾几次住院，差点把命都丢了。行了，你们两个老东西，这都是你的儿子，当然帮他说话了。毕竟你们怎么可能看着陈凡下到那次楼？没错，你们这就叫做假证。陈班长，我建议把这两个老东西关起来，牢底坐穿。全部沉默！你们说的话不具备公正性，也不能用来证明。沈班长，我们说的都是真的。沈班长，我儿子真的有重度的酒精过敏啊，我们没有撒谎。行了吧，人家沈探长不说了，你们说的话根本不能当成证据。两个这老家伙还在这瞎逼逼什么呀你？就是，不管怎么样，你儿子侵犯我女儿的事情是不争的事实。我告诉你，你儿子这后半辈子肯定得接一笔彩盆的低度了。
可以为陈凡证明，他确实有重度酒精过敏这件事情。拜托，你可是陈凡的邻居，谁知道你有没有受什么好处？张婷婷，有事不信就现场抽血，方大师，看你还有什么话说。陈班长，我申请法医为我抽血验证。婷婷，万一他说的是真的怎么办？如果真是那样，最后可是我。对呀，婷婷，这该怎么办呢？你们慌什么？就算他酒精过敏如何？难道就能证明他没有心脏了吗？啊？经过验证，陈凡患有很严重的酒精过敏，一旦摄入的酒精过多，很有可能直接休克，所以酒后更不可能存在侵害女性的行为。原来江婷婷一直在诬陷陈凡。看来陈凡说的是真的，这是和江婷婷有个情况做的局啊！太好了，陈凡，你终于证明自己是清白的。这样一来，江婷婷诬陷小白的事，他就不公司破了。陈凡，我就知道你会没事的，他们还怎么诬陷你？江婷婷，你可千万别让我死，我为你准备的惊喜还没完呢。陈凡，你到底在得意什么？就算你证明了，又如何？难道不能证明你爱情到我吗？江婷婷，你有没有人？一个酒精过敏、沾酒就晕、不省人事的人，他怎么可以进行强行的侵犯呢？就算他酒精过敏又怎么样？就算他是人，你可以在梦里非礼我？什么？梦里非礼他？江婷婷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？就是梦里怎么会？这也太离谱了吧！我不管，我只知道那天晚上我跟陈凡很容易之后，导致我房顶破裂，第二天我甚至去了医院。陈凡他就是个畜生！就算你说你没有做，别人都已经说我了，再怎么狡辩也都没有用。不然呢？像你这样的败类，最好给我乖乖认罪，这对大家都好。否则的话，我给你坐穿吧。江婷婷，你太过分了！我过分？他侵犯我的事，应该不是他过分呢。江婷婷，你说我让你房顶破裂，导致你进了医院。对啊，医生说了，只要我再温柔了1-2分钟，我就会直接殒命的。陈凡，你说你到底是不是个畜生啊？胡说八道你！我胡说八道，我有诊断证明。怎么样，沈探长？不是都没有错吧？这张诊断证明呢，确实说明了江婷婷是在与人发生关系后造成的黄体破裂。他没有错。妈的，差点就被陈凡这个狗东西给迷惑，幸亏天晴拿出证据，否则还真让这个畜生给脱罪了。怎么样，沈凡？你现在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你们为了诬陷我，你是真是做足了准备。诬陷？事实已经摆在面前了，我有什么好诬陷你的？陈凡，从开庭那一刻起，你一直在颠倒黑白。陈班长，我建议对他从重处罚。说的对，我支持。我也支持。陈凡，你还有其他的证据可以自己侵犯？有，当然有。那证据？陈班长，我的证据就是江婷婷所谓的诊断证是假的。什么？啊？这两人到底谁说的真的？我已经傻傻分不清了。如果陈凡说的是真的，那江婷婷还真是个新晋，陈凡还真有可能是个冤枉的。你在胡说什么？你凭什么说我的证明是假的？怎么，这就急了？急你妹！别在这颠倒黑白，我告诉你。江婷婷，你说我导致你房体破裂进了医院，那我问你，你进的又是哪家医院？又是哪个医生给你开的证明？我凭什么告诉你？这和你有关系吗？你之所以不敢说，是因为这都是你编造的谎言。江婷婷，如果你说的是真的，那你为什么不敢说出医院的名字和医生的名字呢？江婷婷，如果你不敢说，那我有权利怀疑这份证明的真实性，甚至有理由相信你在做假证。怎么办，婷婷？我哪知道怎么办？难不成婷婷真的在骗我们吗？如果这是假的，婷婷为什么要拿自己的清白来污蔑陈凡呢？难道婷婷真像陈凡说的，她和秦昊过群吗？江婷婷，如果你不能证明病例是真的，那就证明我没有侵犯你。如果这样的话，那我就无罪释放。不行，你凭什么无罪释放？凭什么？
因为我根本没有侵犯你。我不管，你就是侵犯我了。病历是真是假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就是侵犯了婷婷。说的对，凭什么让我们证明真假啊？陈凡，该证明清白的人明明是你才对吧？好你个陈凡，真是有手段，差点让我们落入到你自证陷阱里边。就是，陈凡还真是没看出来啊，你这混淆视听的能力还真是无人能及。我混淆视听？不然呢？你之前让我和浩哥做局骗你，现在又说我的证明是假的，这不是混淆视听是什么？江婷婷，你真是不到黄河不死心。我之前说过，从结婚到诬陷到现在，都是你和秦昊做的局，因为我有证据能证明这一切。你有个屁的证据！你侵犯我这件事就是事实，需要什么证明啊？江婷婷，你不会忘了你和秦昊还有个女儿吗？放你娘的屁！老子哪来的女儿？就是我嫁给你的时候可是黄河大闺女，怎么可能会有女儿呢？你说你没有女儿，那她是谁？带进来。江婷婷，秦昊，你们看起来很慌啊。你混什么？胡说！那她是谁？我怎么知道她是谁？就是我怎么知道她是谁？爸爸妈妈，你们是不要爷爷了吗？是妍妍做错了什么吗？我没听错吧？这个小女孩叫他们爸爸妈妈。是秦昊和江婷的孩子都这么大了，看来陈凡说的是真的。哎呀，谁家小孩这么没教育，乱叫爸爸妈妈？陈凡，你随便弄来一个野丫头，你想证明什么？秦昊，你说他是野孩子，不然呢？难道是我们的孩子？是不是你们最清楚？钱。奶奶，告诉阿姨，他们两个人是谁？他是我爸爸妈妈，他们好像不要养我。这小两口怎么胡乱叫的？谁是你爸爸妈妈了？江婷婷，你还是人吗？对自己的女儿这么说话？你在胡说什么？她怎么可能会是我女儿呢？江婷婷，既然不想承认，敢不敢做亲子鉴定？你随便找来一个野丫头，跟我又没什么关系，凭什么做亲子鉴定？既然没关系，为什么不敢做亲子鉴定？还是说，二位在怕什么？不过不做也没关系，因为替你做过。这什么？怎么没听清？那我就再说一遍，亲子鉴定上面显示，秦玲玲就是你江婷婷和秦昊的，你们认还是不认？我女儿都这么大了，还说什么黄花大闺女？我呸！不要脸！原来陈凡说的才是真的，这一切都是江婷婷和秦昊做的局啊！江婷婷，我儿子对你这么好，为什么要骗婚？为什么要诬陷他？你个老东西胡说什么呢？谁骗婚了？江婷婷，你故意隐瞒有女儿这件事，并且向我索要30万彩银，随后和我结婚1天就污蔑我侵犯，最后让我净身出户，这一切不是骗婚是什么？什么诬陷？什么骗婚？陈凡，我告诉你，讲话是要讲证据，小心我告你诽谤！难道他还不能作为证据吗？看他什么证据？顶多算我未婚先孕，算我隐瞒了婚前行为。陈凡，你说这乱七八糟的，就是想证明自己无罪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你今天要拿不出来实质的证据，这个牢你坐定。看来你们是吃定我。没错，我们就是吃定你，但是你又能怎么办呢？反正你又没办法证明自己的清白。江婷婷，谁告诉你我没有其他证据？什么？你还有证据？放屁！你怎么可能还有其他证据？就是他要有什么证据，还不早都拿出来了，还不等到现在？说的没错，你侵犯我女儿本就是事实，还有什么证据？你们这一群人真是蛇鼠之家。就如此，我就让你们尝尝什么叫自食恶果。陈凡，想干什么？江婷婷，我先前和你说过，我对挺经不能，喝酒便会不省人事，根本对你实施不了侵犯。但你不信，而且还说被我侵犯到红体唾液。我说这一切都是你和秦昊故意设局陷害我，找来你们的孩子作证，你们却矢口否认。事到如今，我只能拿出我最后的证据。婷婷，会真有什么证据？怎么可能？觉得是在诈我呢？想要看我们露出破绽？陈凡，你少说废话！既然你说你有证据，江婷婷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只要你现在承认这一切都是你和秦昊做局不灭，说不定还能争取个宽容处理，否则等待你只有牢狱之烦。陈凡，我可不是吓大的，既然让我坐牢，那就拿出你所谓的证据来啊！既如此，我满足你。你不知道，我们结婚的新房被我装了微型监控。
你不知道吗？我们结婚的新房被我装了微型监控。喂，这怎么可能？我怎么知道你会把我装监控？因为我还没来得及告诉你，便被你诬陷了。说起来也是讽刺，原本装这个监控是为了保护你的安全，现在却成了唯一能证明我清白的证据。天哪！婷婷，咱们跑吧，被抓到就真完了。好，这里可是审判庭，你们以为能跑到哪儿去？不可能！怎么可能会有监控？假的，全都是假的！对，你有监控，你为什么不早拿出来，反而现在拿出来？这根本就不正常！我要是早拿出来，还能看到你这群丑陋的嘴脸。前世中，我还在看守所时，就已经告诉了江婷婷我房间有监控的事情。我天真的以为那样会还我自己清白，可谁知江婷婷就直接毁掉了监控录像，以至于害我根本就没法自证清白。这一世，我一定要改变结果。审判长，这个 U 盘里有我结婚当天所有的监控录像，我到底有没有侵犯江婷婷，就让大家来看。现在还有什么话说？这段录像从始至终便只有陈凡一人的声音，难道陈凡真的是被冤枉了？难道真如陈凡说的那样，婷婷真的在骗我们？这段录像你准备怎么解释？解释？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仅凭一份监控录像就能证明你可没有侵犯我吗？没错，这份监控视频从无到实录成的，这能证明得了什么？这就能说明小白他根本就没有侵犯江婷婷，是你们一直在欺骗大家。老子给我闭嘴！会说话的别乱说，请好小子！怎么想动手啊？这里可是审判庭，来呀！陈凡，你今天要是敢动浩哥一下，我就断你故意伤害，再加上你侵犯我的秘密，可就不是做我自己。婷婷，证据就在眼前，你还要诬陷小白，你还要不要脸啊？证据，这段监控录像最多只能证明他没有对我进行二次侵犯，绝对不能证明他没有侵犯过我。江婷婷，这监控录像很清楚地显示到，陈凡回到房间后，整个房间只有他一个人，在此期间你一直没有回来。那你告诉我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他是怎么侵犯你的？那你要怎么知道这个房间他没有袭证？没错，陈凡一定是在监控死角对婷婷实施了侵犯。你们说我在监控死角对江婷婷实施了暴力侵犯，那我问你，从监控视线去到监控，这个过程总要有个行动过程，那这个画面里为什么没有？谁知道视频你是不是剪辑过啊？就是新闻当天晚上这个是你们练的，谁知道你在过程中对婷婷实施侵犯？婷婷，我睁眼说瞎话。什么说瞎话？我说的可都是事实。怎么把你的谎言拆穿了？婷婷，什么谎言？明明是你们在撒谎！审判长，小白说的都是实情，请你一定要为我们做主。你放心，我们不会冤枉一个好人，更不会放过一个坏人。这么说，那小白就没事了，就不用坐牢了。抱歉，真正的话有一定道理，这份录像并不能证明陈凡的清白。陈凡，你可否有新的证据？小白，你还有什么证据？你赶紧拿出来！是啊，小白，你再拿不出证据证明你的清白，你这辈子就完了。我那房间里确实有监控死角，如果没有死角的画面，恐怕我今天很难证明自己的清白。难道重来一世，还是难逃前世的命运吗？小白，你怎么了？爸妈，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会拿出证据证明我的清白。证明？你拿什么证明？好了，陈凡，乖乖认罪吧。陈凡，如果没有新的证据证明你的清白，那我们就要依法宣判。谁说没有证据？谁说没有证据？这一切都是他们两个的阴谋，这就是证据。
堂啊！是兄弟，这是审判怎样？你的话是要负法律责任。我既然来了，就有充分的证据。什么意思？陈凡兄弟，我知道你是被冤枉的。这个小兄弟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我这里有充分的证据能够证明他们两个做局，冤枉了陈凡。陈凡侵犯我这件事情是事实，你凭什么手撕偏了他？你是不是知道他才能买了证据？闭嘴吧，狗男人！你们混蛋真的闹吗？骂你，打你，这一点什么你根本不会说。是吧？那就这样吧。不知道，那就交给法律来审理。陈班长，我本来是一名摄影师，喜欢记录新婚夫妇的私密照片。就在陈凡结婚的当天，我拉了电闸，潜入了婚房。就这样，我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秘密。这个秘密就是江婷婷跟秦昊两个人做局，冤枉陈凡的全过程。看这样子，陈凡真是被冤枉了。如果这要是真的，那江婷婷和秦昊简直不是东西。胡说八道什么？就是，明明是他侵犯了婷婷，你还反倒说我能陷害他，让我告你诽谤。我本来不想把这个事情公之于众，毕竟我也是偷窥。但是我看了江婷婷的工作室，我打算把这个真相公之于众，让大家看清楚。什么还要指责我？别跟我胡说！我有没有胡说，心里最清楚。这新郎喝成这样，一会儿怎么洞房啊？婷婷，我终于看到你穿婚纱的样子了。今天晚上你可得好好伺候我，让我爽死。放心吧，浩哥，绝对让你爽死。你说他要是醒了怎么办？放心吧，他被我找人灌醉了，绝对不会醒的。而且你不觉得这样更刺激吗？婷婷，你真坏呀！你说陈凡要是知道我给他戴绿帽子，那他不得气死？更气还在后面。什么意思？等明天他醒来，我就告他非礼我，这样我就可以手握30万彩礼，还能让他净身出户，包括这套房子啊，也都是我们的了。到时候我们可以双宿双飞，怎么样呀？真坏，那我是真喜欢。这对狗男女真不是东西。现在证据全，还有什么话说？全完了！你们这两个畜生，为什么要污蔑我儿子？陈凡，我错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晚了，当你陷害我的时候，你的命运就已经注定了。一切都是秦昊逼我的，是他逼我这么做的。你告诉我这个人，夫妻俩怎么分手？你原谅我好不好？你要不要听一听自己在说什么？你的女儿都8岁了，她逼你，这种话会有人信吗？陈凡，我错了，你求你放我一马。哎，只要你愿意放我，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放不放我，不是我的。江婷婷，你伙同秦昊以及你的父母陷害、污蔑陈凡，以达到骗婚敛财的目的，并在网络上散播舆论，引导民众对陈凡一家进行殴打辱骂。现依法判处你有期徒刑20年。重活一世，没有让悲剧重演。李警官，你怎么来了？陈凡，我为之前的言论向你道歉。没关系，都过去了。不知李警官方便吗？方便的话，可以陪我一起吃个饭吗？庆祝一下。庆祝什么？庆祝重获新生。